果你正在找一台尺寸够大、功能完整、操作流畅，同时用兼顾价格和性能平衡的智慧电视，那这台爱华 GTQ 系列确实会是一个相当值得考虑的选择。日本爱华65寸 QLED GTQ AI 65 GTQ7，从外观看起，爱华 QLED 真的是无可挑剔。电视本身采用了超薄的边框设计，视觉上几乎可以说是无边框的美学工艺。全系列搭配苍穹灰金属制角座，仿照燕子翅膀造型，不论是稳定度或质感都是相当完美的表现。这系列呢采用了全新的 Google TV 5.0 系统，在界面设计上简单清晰，操作直觉又顺手，启用时也可以直接供选安装 YouTube、Disney Plus、Netflix 等等常用的影音 APP。电视在系统处理晶片的部分是采用 MTK 9603联发科高效晶片，运算处理的速度很快，操作完全不卡顿。再来说说它的画面显示，采用了 QLED 量子点显示技术，提供广域的色彩，让画面显色看起来更为细致饱和。电视本身也支援 Dolby Atmos 音效，可以运算搭配出立体环绕音效，非常值得推荐给大家。